从今天开始呢，我们陆续的系列给大家介绍爵士音乐，我们一起来学习如何欣赏爵士乐。那么今天呢，我们请到的是华人非常优秀的爵士乐的作曲家还有指挥陈广阳博士 Dr. Alan Chan。 其实 Alan 从在南加大获得了作曲博士之后呢，这些年其实都是在从事很多爵士乐的创作，对，也成立了自己的陈广阳爵士大乐团，对，得了很多国内国际的奖。但是最近呢，今年又有一个新的奖，就是 Symphonic Jazz Orchestra 给了您一个荣誉，就是他们委托您作曲，明年一月全国上演。对对对，他这个orchestra 是很有趣，因为他是我的是大乐队，17人的大乐队，好像 Duke Ellington Count Basie 的大乐队。但是这个 Symphonic Jazz 就是67人的乐团，这么大的。所以它是一种我们从50、60年代的电影配乐的那一种，到现在的电影配乐的一个大的乐团的形式。所以很高兴他们邀请我写这个新的曲子。这也是在美国好几十位爵士作曲家大家竞争，就把作品寄给他们，他们挑选了您，因为是今年是第一次，您也是唯一的一位这个被他们选中委托作曲的。对 对, 对，其实您的曲子他们这么喜欢，您送上去的是什么曲子？其实我送上去那个叫中文名字叫《红尘念》，也是爵士大乐队作品。它是关于一个画，然后一个中国画呢，是有一点点像观音的那个人像，然后我就用那一首曲子叫英文叫 A Spirit's Dream， 然后 大家可以上到 YouTube 啊等等，大家可以去搜索，对或是 iTunes 跟我的网页 Alan Chan Jazz Orchestra.com， 也欢迎大家上到 Alan 的网站上 Alan Chan Jazz Orchestra.com， 可以上到网页上，我们都可以听得到。您刚才说的是您送的一个比较有中国味道的爵士曲子上去，那也就是说，其实现在爵士乐的发展了，已经是好像各个国家的人把各自的这个民族的文化特色融进去，创出自己的特色，是不是可以这样说呢？是国际化，它本来是从黑人音乐来的，对，但是它现在呢融合了很多不同民族的，包括了拉丁音乐，然后慢慢我们现在中国经济起飞了，我们要慢慢把中国的元素加进去。其实呢，把中国元素加入爵士乐，您现在是在走这样一条路，可以这样说吗？可以。其实中国如果你们看在解放之前呢，很长时间有很多流行的音乐啊，其实都是从很多爵士的影响来的。然后我们慢慢现在呢，开放了，我们又开始把爵士音乐的形式再加进去中国的文化。对，但是像您刚才提到啊，这个就说爵士乐，其实那个时候应该是在19世纪的时候，真的是说它是一个黑人的音乐嘛。那时候是非洲的黑人，他们在劳动的时候，因为很多黑奴嘛，对对对，他们劳动的时候产生出来的这种音乐形式，是不是可以这样讲？对对了，然后算是一种很好像是很贫穷的音乐，穷人的音乐，等等，是那样的一种起源。其实因为很多奴隶从西非来的，然后他们把他们自己的文化，他们音乐节奏配合，然后跟文字，他们就说可能他们是怀念他的故乡，然后可能就有一种诗歌的体制这样。好，可是 Alan 呢，我好奇的是，因为您从小是学钢琴，然后您是受西方古典音乐的影响，是什么样的一个特质，就是让你对爵士乐这么的着迷？其实爵士音乐是慢慢受了古典音乐的风头，就是它有它的和声跟乐器等等都是用西方的乐器的，但是我觉得中国呢文化，我们的文化有很多即兴的 element， 比如说我们在书法里边用很多自己的感，把自己的感觉投入上去，其实跟爵士音乐很像。好的，那么下面一段呢，我们这次呢 ，Alan 还特别请到了您的同事，就是 El Camino College 的几位音乐老师为我们大家来做示范表演，然后我们大家一边听他们的演唱和演奏，然后再听 Alan 给我们大家解释一点点爵士乐怎么欣赏。那么希望大家也能够慢慢的开始喜
喜欢或者是欣赏爵士乐，所以下面一个单元呢也很重要，希望您不要错过了，咱们待会儿见。欢迎您继续收看，今天我们这两个单元呢都是跟大家谈爵士乐，现场呢请到的是南加大作曲学博士，作曲系博士，现在呢是 El Camino College 的老师陈广阳博士 Dr. Alan Chan， 真的是好难得，特别还帮我们观众请到了学校的几位老师，所以今天的水准是很高的，请到了四位老师来给我们今日落成的观众做示范，所以我们来学习和欣赏爵士乐。好，那现在你要请我们听的这一个组合应该怎么样来解释？我们会有歌手Anne Farnsworth 会唱歌，给我们唱那个 Star Eyes， 然后呢，给他伴奏的是一个我们说节奏组合，然后包括了鼓手 Dean Koba， 那个贝斯手Nicholas Gonzalez， and 那个键盘手Amy Burmett， 他们四位呢，其实都是大学，都是学校的老师，都是非常棒的音乐家。很荣幸，因为他们是非常高水准的音乐家，在我们的 LA 的那个 jazz scene。Yeah. 我们说标准爵士乐呢 ，standard jazz， 其实很多的歌曲啊，我都是从我们的美国的 songbook American songbook 来的，就是很多五六十年代的歌曲，比如说 Frank Sinatra 跟 Ella Fitzgerald 经常会翻唱的歌曲，然后他们用那些歌曲其实呢是去给观众，当然就演奏那个曲子了，但是最重要的是他们把那个曲子唱完以后呢，他们会一直做即兴的最自己的 interpretation 的演绎，所以我们是很有趣去听他们怎么样说他们的自己的故事。好，我们来听一点点，然后呢再听 Dr. Chan 给我们大家解说好吗？我们来欣赏。That to me is what your eyes are. Softest stars in April skies are. Tell me someday you fulfill the promise of a thrill. Stars, laughing eyes in which my hopes rise. Let me tell you where my thoughts lie. Let me show you it ain't not that the way you look at me all my life I felt.Content to stargaze in the sky, but now I only want to melt the stardust in your eyes. Stars, when if ever will my lips know if it's me for whom those eyes glow? Makes no difference where you are, your eyes still hold my wishing star. That's what you are.Bubble bottle, bubble babe, that is yet a do, bubble bottle, you need to bo, bubble, do, bubble, bubble, wee, wee, bubble bottle, bubble, babe, that bubble, you bo, that bubble, little, that.刚刚听完了他们那个旋律，就是他有歌词等等的。对，我们说scat singing， 我们说好像你刚刚听到巴嘟噜噜噜噜噜噜哒嘟哒嘟嘟巴嘟巴巴，其实他们好像是模仿一个乐器。如果我们想象他现在唱的那些字，就好像 saxophone 的音乐一样。然后呢，他们四个音乐家呢，其实他们一直都有 interaction， 他们自己好像也有一个好像我们说对话，就是四个人的对话。然后就在这里边，你就会听到，哎，很多哎，鼓手其实他听到他唱的什么，他有可能就哎，我要来回应一下，然后 bass 也可以这样子，所以同一时间其实有四个在对话的对话啊，所以那其实像他们今天在我们演播厅录制的这一段对话的话，其实你每一次听他们都不一样，对吗？不一样啊，不一样。他同一个歌曲啊，其实。千变万化，对，每一次都不一样。跟什么有关？跟每个音乐家当时的什么样的情形有关，因为他们做即兴的这种诠释。对了，包括有时候其实很多故事说，有时候音乐家弹错音了，
也可以错下去继续。只是可以错下，其实是看你怎么样把这个错音变成了。It's a new idea， 是新的 idea， okay, good, right？ Yeah， 就是说就觉得爵士音乐就这个，我觉得就灵感很厉害，魅力很厉害。Yeah， 好的，今天非常感谢啊 ，Alan Chen， Dr. Alan Chen， 陈广阳博士跟我们大家上了第一堂爵士乐的欣赏课。那么在接下来这几周里面呢，我们还继续会邀请陈广阳博士跟我们大家谈爵士乐，欢迎您收看。好，今天节目结束之前呢，我们继续来欣赏，几位杰出的爵士音乐家带给我们大家的表演。我是卓磊，感谢收看，再会。That's what you are to me.